您这个多久才能切得这么好？最低标准啊，2、3分钟才能刚入门。连续4年米其林的老北京街头涮肉，今天仨人359。我们现在在北京簋街，下午4点钟就来吃晚饭了啊！说晚了就没地方了。这是米其林，现在有位子吗？刚开啊，肯定有地方啊。我这已经有人了啊！你们从哪儿来吃啊？从西里，我是第2次了。1、2、3、4、5、6，就6个桌子。6个半。这半张桌子怎么做啊？涮肉就4样东西：大三叉、小三叉、黄瓜条、魔当。最重要的其实就肉、蘸料、包工。听说你们这个是京城一把刀。您这个多久才能切得这么好？那个最低标准啊，2、3分钟才能刚入门。这个羊是什么羊啊？那边的阉割的绵羊，这一盘3两5，只多不少。清汤锅底25块钱，还是放了一点姜、葱、香菇这些。麻酱6块钱一位，辣椒油5块钱。但是他们家这个辣椒油啊是凉的。大三叉52块，还是靠近羊尾。算是比较肥的一个部分，直接拿这个润锅就行了。一下去之后，它一片一片就已经煮开了，直接蘸麻酱，非常的嫩，没有那么浓重的膻气。这个肉的脂肪在嘴里是能化掉的。麻酱的话，它用的是纯芝麻酱，但是韭菜花的味儿特别浓，口味是比较偏咸，没那么好吃，少蘸。小三叉52一份，小三叉是这肉眼可见啊，开始有瘦的部分多一些了。其实这你能看出来，它不光切的薄啊，每一片切出来的厚度是很均匀的。有点夸张啊，但是它确实有一种在嘴里跳舞的感觉，有弹性。很多人说这个立盘不倒，只要是新鲜的，什么肉都可以。但是刀工骗不了人。看那个饭桌，帅哥你自己吃啊？啊，没有，我当朋友。这饭都得生那个。我坐里面。瓜条56，就是大腿、后腿外侧更瘦一点。来尝一口瓜条。吃起来会稍微有嚼劲一些，更弹牙，还是嫩，不塞牙，口感就不会很柴。魔当56一份，你想一下这个魔当这俩字儿，它就肯定它就是这个位置啊，这就带一点点肥。是今天吃的最瘦的一个部位，很像牛里脊吧，但是有人喜欢这样的口感，肥的香油。这个因人而异啊。鲜百叶62块，这个大概8秒。这个麻酱啊，它这，哎呀，这是减分的东西。到巴黎了啊，订了酒店，在机场接我，没有人接我们啊。听说法国人是不靠谱的啊，但没想到这么不靠谱。今天跟我一起飞趟巴黎，感受一下奥运。Hello, welcome To Paris. Is there a problem? Because it's very difficult to. It is difficult for me, and I cannot. It's not my job. 感觉自己被国内的服务惯坏了啊。Hi. Can I take those? Okay. From like. 土耳其沙拉。Excuse me, I didn't see any meat in the morning. Yes. 这是什么？可以喝，可以。可以啊，可以啊。哎呀，好可爱。哎，嘿，这是。Thank you. The operational reason we are now experiencing a delay. 终于起飞了。Want you to drink with your breakfast? For me, please. 知识牌。French toast we have. 到巴黎了啊，订了酒店，在机场接我。没有人接我们啊。听说法国人是不靠谱的啊，但没想到这么不靠谱。Visitor. Hey, hi. Sorry, they changed the gate 3 times. Thank God I have you. But they put meat in French. They got confused. So I was expecting a late. You didn't tell me everything, maybe. 2024的奥运会。The Olympics will start on the 26th. Yeah. I don't think they really well organized them.
Very heavy. Wow. Okay. Thank you. 我这真的有点不好意思，第一次让女士拿行李啊，是全部都写上中文。Non, ça va pas rentrer, monsieur. Désolé. In Paris, you have to be, you know? No, you need to be sure. Otherwise, people will, you know, carry. Thank you for you. Ah, merci. Merci. Welcome to Paris. The national team of football. And in your right, just is the new swimming pool for the Olympics. Oh. Juste avant le Keju. On peut pas aller Keju. All this police is for the Olympic Games. Where are blocked. Oh. 好，到了。 Hello, welcome. Hi. How are you? Hello. I'm good. Hi. Hi. Nice to meet you. Can I help you with your bags? No, I'm good. 我们现在入住酒店。 Now we'll take care of your check-in. We can go directly in your room. Okay, thank you. Please, welcome. Wow. I mean, about the Olympics, you know, because everything is closed. If you have any problem, you can contact us. Okay. For your belongings, always be careful. Just keep everything with you. Don't let anything on the floor. Or don't hold your phone too much like that, just to make sure that you don't get stolen. Okay. Right here, you will have your private bar. Hi. Come in. Oh, okay, please. Thank you. Merci beaucoup. Yeah. Do you need anything else? No. Anything Thank else? you so much. Thank you very much. If you have anything to ask Okay. me, no? You're okay? No. Thank you so much. It's perfect. Thank you, sir. Thank you. Merci. You're very kind. Yeah. 这是放化妆品的一个冰箱，这个是保险箱。嚯！这个是拴钥匙的，有人想要吗？这是一个护照夹，出行包，这个果盘，3颗桃。听说开幕式是在这个上面，现在全部河两岸都属于那种管制了，然后好多店都关掉了。但是大家说这个水啊，还是没有治理好。奥运会的看台就准备好了。法国生腌小酒馆，走，尝尝起。哦，这么多人。Hi, may I have a reservation for two? Yes. What do you recommend? Famous one is the ceviche. It's raw fish. That's a seafood just Yeah, here, yeah. 74. Exactly. Okay. 我的妈呀，这桌子太小了。 For the oysters, you have. We suggest you to start with the number 2. 这2号、3号、4号，越来越小了。法国人就比较喜欢吃金属感强一些的生蚝。面包蟹，哇，这个好多膏啊！谢钱。这边海鲜基本上都是白灼之后冷吃。这个螺非常的有嚼劲，酸橘汁腌鱼，这个其实是一道秘鲁国菜，但是这个在法国很流行。重要的是这个汁儿，橄榄油、胡椒、盐、香菜加水果。哇，法国的这个生腌是水果味的，但是我觉得半生的。蛏子、干酪粉、大蒜，吃完了155。现在晚上10点钟了，快，这点天还没黑，回酒店了，倒时差去。我们没服务，没环境，只能造，没有一个字造。广东顺德靠抢才能吃得上的人气排骨饭，今天4个人179。我的天哪，我的天，春运现场啊，简直是！在哪里排队啊？排好，2轮呀，4个人呢，经常都这样，每天都这样，今天还下雨的。76。坐吧，坐哪？找到位置你就坐吧。就坐这里呗。这里有人啊？哪有位置啊？排队抢啊！没想到在这是排到号再抢。你不要这么老实嘛。小排骨饭14块钱一盘，上来还是刺啦啦，拿料抓过，很软嫩，水汁的味道，蒜香、油香特别浓郁。这个做法还是很有特色，因为它干蒸，它有一种香气在里面。茶楼里的那个豉汁蒸排骨，那个就一种口感，就湿润，这个就口感更丰富，好吃哎。
再来一份吧。怎么还混入了一个猪肝啊？挺香的，每一盘里都有个猪杂。这是粉肠，疯狗吃的话，排骨还是会偏咸一点，配饭吃刚刚好。我看人都是一碟排骨吃好几碗饭，1块钱1碗饭。哦，那我看他们就真的吃完就装。那没办法了。啫牛肉58块，来了之后赶紧。牛肉还粉着呢，你来顺德就得洗一碗粉着吃，有点吓人。但真的嫩，真的好吃。青菜来了，这青菜比肉贵，20块，肉才14。枸杞叶肉丸汤30块，咸底胡椒，枸杞叶真的很嫩哎，但是味道是有点微苦，就很适合这种闷热潮湿的天气。吃完排骨、牛肉、米饭，来碗汤结束。你能相信吗？这排骨饭是早上4点钟开门。我们没服务，没环境，只能食材新鲜。你要拿最好的排骨，必须要找，只有一个字找。你要不想排队的话，早上7点或者9点来，4点来也排队。几斤啊？6斤半。你等等，我称一下。广西柳州水果批发市场，今天4个人逛吃290块。大家知道广西水果特别好，而且呢有很多东南亚热带水果。看看这榴莲怎么办？怎么卖啊28。什么榴莲？3个。青苹。它是介于猫山王和槟枕之间的。你们这个保几房啊？这个打底5房。开不出5房退钱吗？退钱。退钱。来一个，982。几斤啊？6斤半。你等等，让我称一下。对。3.22。1两这很正常的。我们家的菜吃最标准啊，做生意要讲良心呢。屏住呼吸啊，看看这个榴莲能开出多少。啊，真的开出5个来啊！泰国青棘榴莲6斤半，182块钱。花香果香特别浓，对比金枕头层次要多一些。唯独有个缺点，就是泰国的这个核会稍微大一些，越南的呢核就会更小一点。在这儿你们就能实现榴莲自由了。爆汁葡萄又是什么东西啊？好吃吗？好吃啊，好甜的。怎么卖啊4块钱个。我买一个尝尝来。哦，谢谢。哦，流汁了，好多汁。甜，还带有一点柚子涩的那个感觉，我感觉这个榨汁儿应该很好喝。来，这个半个留给你了。我不要，我要多称一点。来1斤半。人家说了一个就8两。一个就8两。买一点荔枝吗？这个？我尝了不买可以吗？买是不买的，糖果不要钱。够甜吗？汁水多，甜。要20块吧。2斤啊，是吧？我们自己称一下啊，基本上误差都非常小哦，很实在。哎，我看你的视频的不？我关注有你的。我在看那个菠萝蜜，你们买了吗？再看。这怎么卖啊？这菠萝蜜啊？人手卖。一整个我吃不了。我们一起吧，我们把它分了。行，我买一个请你们吃。拍一个35斤的菠萝蜜，跟粉丝一起尝尝。真的是又香又好吃。来广西柳州也可以实现菠萝蜜自由了，这一片才10几块钱，这一半就送给我们小姐姐粉丝他们。也喜欢。哎呀，没事儿。欢迎来到柳州。继续逛另外一头，这哪里的芒果啊？海南过来。哪里的芒果啊？海南的。广西不也产芒果吗？要换果叶。多少钱啊4块2，你要直接拿。卖一个给我尝尝呗。我送一个给你就赚了。送一个？帅哥来的肯定要免费一个。谢谢，柳州人好热情啊。这样。甜甜的啊，很好吃啊。山竹26，6A 的，哦，很大啊。我能打开一个看看吗？那我买一个打开看看行吗？一个都7块8，你说我怎么给你谈？山竹啊，一个7块8。泰国的榴莲呢，就是水果之王，山竹呢就水果之后了。这个清热去火特别好，它这也跟榴莲一样，像盲盒啊，看看里边肉。这确实，这都有点黄了，黄的正常是属于可以退换的。哎，谢谢大叔，大叔赔了我一个啊。好的是这样，白白的，酸酸的，甜甜的。你怎么看它好不好？从外面3个手指拿起来，硬的都软了，这是好竹，硬的是死竹。厉害厉害，你挑的那个。闻小闻着不臭啊。螺蛳粉哪个说是臭的？广西柳州开了20多年的非网红螺蛳粉老店，今天4个人116。它是在一个老小区里边，又是鹏鹏。开了多少年啊？我30多岁走的吧，今天65了。真的看不出来呀，也就30、40。你们热不热啊？每天？你说热不热？闻小闻着不臭啊。螺蛳粉哪个说是臭的？
不好的酸笋，弄好的酸笋都不臭的，对，酸笋都很香的。酸笋的那个调味师啊，年薪可能100万呢。那个粉一碗多少钱啊8块。来2碗吧，腐竹、木耳、酸笋，要辣椒，那个是辣油，卤味自己选，自己挑吧。哦，这个是卤大肠哎，乌拉拉吃的。拉哥，你的大肠这看着不错，这个猪脸，还有一个鸭胗，这还有生肠啊，鸭脚要2只，豆干来2个哦。要切吗？那个大肠就不用切了吧，加起来一共92块钱。先尝一下这汤啊，他们家属于咸鲜，一点点辣油，它这个螺丝汤确实是螺丝煮的，柳州的这个柳江啊，就盛产这种螺丝。尝一下粉。它是比我们平时吃的那些粉要更硬一些，有嚼劲。黄花菜，传统的柳州螺蛳粉里是有黄花菜的。来了酸笋，非常脆，淡淡的那种酸味，不臭啊。除了这些基本操作，还有这些配料。炸蛋2块钱，油炸完之后它能吸收这个汤汁。卤大肠10块钱，挑完之后它还要再拿这个螺丝的这个汤啊给你浇一下。看着爽，但吃着不是很好咬，比其他地方的卤味明显偏甜一些。别学我啊，咱没这技能，还是得切。猪脸肉10块钱，这个给我切了啊。这个没有什么味道，就是一个口感。生肠10块钱，脆啊，喜欢吃口感的这2样都行。鸭胗10块钱，这几个卤味里只有肠甜味是最明显，其他的就是五香的味道。鸭脚4块。它这边鸭脚是虎皮的，要过油炸才能吸这个汁儿。豆干2块钱，豆皮、豆干啊、炸蛋啊，跟这个螺蛳粉真是配啊，太香了。吃完了，螺蛳粉在柳州真的不臭啊，8块钱一碗，都差不多这价。他们家卤味我觉得大肠不错，炸蛋和豆干肯定是必点。